蛋，我明天可以不那么早起吗？明天要开会的，7点可以吗？能不能再晚5分钟？那就设7点08分吧。太好了，明天我一定准时叫你起床。到了第2天，头怎么又睡过头了？起床了，起床了！真的是闹钟坏了呀！这就是蛋蛋上班迟到的100个理由之一。给一个店长吧，谢谢，拜拜。